还摘星西山神女。<noise> 小兰花，小兰花，小兰花，走！大木头，你没事吧？ 金苍已穷途末路，杀！不要！小丫鬟，住手！长恒仙君，你力劫成功了。战神长恒既已力劫归位。 诛灭东方青苍势在必行，我看谁敢动他！兰花仙子是仙族同胞，并非水元天叛徒。你们谁要是伤害他，就是和我长恒为敌。既然有战神作保，想来此事确有误会。罢了。 诛灭东方青苍之后，小兰花自可安然无恙的回到水云天。小兰花，跟我回家。回家？虽然离开水云天没多久，可司命殿的生活好像已经是几千年、几万年之前的事了。我真的做梦都想回家。 我想念司命殿的花花草草，三生姑姑的唠叨，但音仙子的吵闹。我一直以为我可以平平静静的在玉京，从一个小仙女变成老仙女。跟我回去，一切都不会变的。只要你回水云天，不管你回司命殿，还是来永泉宫，我都依你。我保证，整个水云天不会有人在欺负你。 对不起，长恨仙君。水兰花，冥顽不灵，杀！ 唐衡，本君顾念手足之情，对你一忍再忍，你却与东方青苍和水云天叛，沆瀣一气，公然叛乱，实在是罪不可恕。